球前方的反弹球，这是上出局。上面注意，这个是完成取向进攻及角色两个人的影响。而且是台湾名人的这里 Kevin 和对方的赢者，台湾名人谢谢，请大家给我一个。对，一直站在现场有一些有变大的倾向，也要请大家要注意安全，如果要移动过程的同时，要注意你的脚步，我们的阶梯会有点湿滑。那如果没有雨衣、没有雨具、雨伞，我们的第二个商店也有选购。如果衣服湿掉的话，建议你换一件干净的衣服，我们的商店有很多的衣服拿来当做选购。